我怎么发现我嘴歪了？嘴歪了是吧？吃东西吃的真的。带子肉啊，加点粉丝。做时间有点长，粉丝有点坨。就怪我上个视频吃火鸡面吃的。这是我姐帮我做的，她说今天这个带子肉不一样，说跟以往不一样。你们有发现不一样的地方吗？给你们1分钟的时间去发现一下啊，等一下再揭开这个谜底。可惜粉丝有点坨。我就吃一个吧，另一个直播再吃吧。今晚直播8点半差不多啊。喷衣服上去了。他跟我说这个带珍珠了，你们相信是珍珠吗？反正我不信。这是叫龙眼吧？龙眼还是桂圆？不是桂圆，龙眼。我们这边叫龙眼，干子叫桂圆是吧？珍珠。为什么看起来像18？吃珍珠吃的，真的，这是不能说的秘密啊！嘘，小点声音。